就是新兴东欧你不会去跟新兴欧洲或是新兴亚洲，甚至新兴拉丁美洲搞混，因为它那个是很明确。但是如果是说在所谓的这个 country 国家部分来讲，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应该不能说是错误，就是在认知上面来讲的话，各位如果在投资基金，尤其是投资基金这个部分来讲，常常会有一些，等于是说我建议各位要调整的一个观念，就是说，譬如我们现在举例，今天各位网友投资的是美国的股票型基金，那你是不是直觉，你就是对应应该参考的就是道琼工业指数？你可能会有那种直觉，但是美国是不是只有道琼工业指数？不是。其实第二个问题，各位大概就会回答出来说，美国是不是只有道琼工业指数？美国基本款就有3大指数，大概是平常在看的，对，就是道琼、纳斯达克跟 S&P 500，甚至你还可能再把费城半导体算进来，或者怎么样。其实你会发现，其实任何一个单一国家，它的国家所涵盖的指数，其实就有好多种。连台湾至少就有一个叫上市，一个叫上柜，对，就会有2种。所以说来讲的话，任何一个成熟或者是新兴的经济体，它的国家单一国家的股市也不会只有一个。那如果说今天我说我投资的是美国的股票型基金，所以我就只观察道琼工业指数，你就有可能会发现奇怪，道琼工业指数明明在涨，那为什么我的美国股票型基金在跌？你可能会觉得奇怪，怎么不应该发生这种事情呢？不是我对应的那个指标在涨，我的基金怎么会在跌？那是因为你看错了。你看错的原因是因为你所投资的是叫做美国股票型基金，美国股票型基金它所对应的 MSCI 叫做MSCI 美国指数。那我想从钜亨网这边也可以让各位做一个了解，它那个差别在哪边。譬如说，我们还就是以美国刚刚举例的部分，我们就从这边来讲。像这边有看到美国道琼工业指数在第一栏，然后开始从道琼运输指数、道琼工业指数一路啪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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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下来，然后到最后大概差不多我那当时有数过吧，好像是第32个，你就看到这边有一个叫做 MSCI 美国指数。对，那所谓的 MSCI 美国指数跟前面所讲到的这些所谓的指数不一样的地方在哪边？MSCI 美国指数其实就有点说把所谓的道琼工业指数、那个纳斯达克指数、S&P 500、费城半导体，还有各式各样的指数，它重新做一个所谓的加权平均，或者是说它一个那个权重的一个指标配置之后所得出来的一个数字。所以说来讲，今天如果说你投资的是即使是单一国家，就是美国股票型的基金，我比较建议各位的是说，你要看的还是看这个所谓的 MSCI 美国指数。因为就像刚刚所讲到的，如果是说你今天只看这个道琼工业指数，或许是说道琼工业指数是下跌，而且昨天来讲跌了1%，算是重。但是如果说今天你的纳斯达克指数，譬如说我们 S&P 500指数，假设因为昨天也是都是大跌，但是如果是说发生，譬如说道琼工业指数下跌，但是 S&P 500它是上涨，对。它是上涨的。那如果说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来讲，如果说我们用一个比较整体性来讲，道琼工业指数下跌 ，S&P 500指数上涨，然后费城半导体指数下跌，纳斯达克指数上涨，那请问就一个美国整体来讲，它到底是在跌还是在涨？请看这边，请看 MSCI 美国指数，你就会知道。所以说来讲，你看 MSCI 美国指数以昨天的收盘来讲是945.92，它的下跌幅度是1.25个百分点，其实是比那个道琼工业指数下跌还要重。所以说来讲的话，就是等于是说你在观察单一国家的时候来讲，其实有很多网友他们在跟我回信讨论的时候来讲，都知道是说以往他们都很习惯，譬如说他投资的是那个美国的，他就只看道琼，然后他投资香港的就看恒生。但问题是，香港其实除了恒生之外，它还有别的股，比如说红筹股、地产股，还有红筹股跟国企股这些之类。所以说来讲的话 ，MSCI 它的好处就是它其实是把每一个国家或者是一个类似国家，比如说香港，我不确定它到底算不算是一个国家。那把香港这个经济体，它都会编列一个对应的指数，一个完整的指数，就等于是说，其实 MSCI 也有台湾指数。那台湾指数来讲，就是只有200多点，那它是经过一个换算，它的 MSCI 的200多点，其实就是把台湾的上市跟上柜的这两个东西再重新做一个 remix 之后，得到一个数字。所以说来讲，其实你要看任何一档
基金它所对应的单一国家的指标，你当然很容易看得出来。譬如说我这档是美国股票型基金，我当然知道我要看的是美国，但是以往各位可能只会关心所谓的道琼工业指数或者是纳斯达克指数，那以后我希望各位可以慢慢的去调整，说你应该看的是像所谓的 MSCI 的美国指数，或者是说其实像各位这边会有看到亚洲的部分，因为前一段时间包括到现在那个中国的市场都一直很热，那所以中国市场我们到底应该看哪个？其实像在这边来讲，从上证到上证 A、上证 B、深圳的深圳 A、深圳 B， 然后甚至还包括其他的东西，你到底应该看哪一个好？事实上来讲，你再看最后这一栏，就看到 MSCI 中国指数，对，它这边就是已经把上述的所有的指数，甚至是它没有列出来的指数，对，它会做一个所谓的加总调整的一个指数提供出来，就是代表说，因为今天你这档基金投资的是中国，但是只要它是投资中国来讲，它就可能投资的是上证，它也可能投资的是深圳，甚至它可能投资的是其他的，就是非上证或非深圳的部分，或者是上证 A 或者深圳 B。所以说来讲，其实你应该观察的是一个整体性，就是中国整体性的股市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其实就应该看这个。同样在这边也是一样，接下来看到的，从香港的从恒生到红筹到国企。各种各样，到最后其实都一定会提供一个叫做 MSCI 香港指数。是，所以说很多人那个时候我在给一些上课的学员一些资料的时候，他们就说奇怪，恒生指数不是2万多点吗？啊，为什么我给他们的所谓的香港观察的指数怎么只有7000点上下？他说到底怎么回事？是不会说上课然后一夕之间跌掉14000点？当然不是，因为恒生指数当然它是香港最主要的一个交易市场，但是如果说你这一档基金，跟各位强调说，你基金投资的是香港，香港不是只有恒生指数，对，那你要观察香港这一档股票型基金的一个投资的状况，你所需要观察追踪的指标，请各位以后开始习惯性的去观察所谓的 MSCI 香港指数。我想这个是可能是在各位在投资基金以往比较没有去注意到的部分，也希望各位在这个希望以后可以开始去做这样的调整。当然，你说我喜欢看道琼工业指数也好，我喜欢看恒生指数，我喜欢看上证，那都没有关系。但是如果说你真的是在追踪你的个人的基金的部分来讲的话，我会希望各位开始去调整自己，去改变，去追踪这个真正影响你基金投资报酬率的指标指数，就是从这几个地方可以去做一个了解。是，因为我想那个是像道琼什么，他们也都是取样取的很少嘛。像20档，或者是像 S&P 也是只取500的指数，所以它的那个指数的波动其实不见得可以反映整个市场，所以 MSCI 都有做这样子的等于是加权或者是重新调整过的一个计算，来反映它这一个国家的整个的股市的涨跌的这种状况。是，应该是，而且我们进一步来讲说，如果说今天你这档基金，它很明确的讲是说我是美国道琼型，对，它如果有这么白的讲，那当然你看道琼工业指数是没有问题的，或是我是美国那个半导体型，那你说看费城半导体指数，当然也没有问题。对，那只是说以后各位要建立的一个观念就是说，今天你所投资的这档基金，它所对应的指标指数。如果是有这么明确来讲的话，你当然还是可以看平常你习惯看的。刚才我所举的例子，但如果是说今天是一个所谓的单一国家也好，或是一个区域市场也好，所以说你必须要观察的一个方向跟资料，就像刚才跟各位报告的，你要看的就是这种所谓的经过加权修正所调整出来，足以涵盖这一个国家综合股市跟这一块区域的综合国家的这种指数，才是你应该要去观察的一个方向，才不会发生。所以包括很多网友或者是很多学员，他们在那个写信来问问题的时候，都会讲的是说，奇怪，那个恒生指数有涨啊，但为什么我的香港基金反而是跌了？怎么回事？是不是我的基金的这一档基金就这么带赛，就刚刚好买到恒生上涨500点的过程中，就这么几家下跌，通通被我们家那一档基金买到了？其实不见得是这样子。